米其林师傅都不会告诉你的10种甜品做法，简直好吃到跺脚。第一种，谁能想到把绿豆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就是一道大人小孩都爱吃的美食。跟我一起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500克绿豆，加入清水清洗浸泡4个小时，把泡好的绿豆放入蒸锅里，大火蒸上20分钟，用手能轻松碾碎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到碗里，加上1勺白糖，2勺糯米粉，家里有条件的加入1盒纯牛奶，没有的可以用水来代替，然后用勺子充分的搅匀，搅拌成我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把面糊倒入模具中，摆上红枣，水开上锅蒸15分钟，蒸好后冷藏2个小时，然后切成小块。一道软糯香甜的绿豆凉糕就做好了。你要想吃不想做，就发点那个他做给你吃。第二种，家人们，今天又做了紫薯糯米饼，软糯的外皮搭配细腻香甜的紫薯馅，太好吃了。每次做这个饼，孩子都夸比早餐店卖的还好吃。首先准备紫薯切片上锅蒸熟，蒸熟后趁热加适量白糖，用叉子压成细腻的泥状备用。这个时候碗里打入1个鸡蛋打散备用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然后悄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最善良了。麻烦善良的您帮忙点一个吧，拜托您了。然后碗里打入200克糯米粉，加180克开水，边加边搅拌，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。取一小团，压薄后包入紫薯馅，再按压成小圆饼。平底锅刷油，下入小饼，小火慢慢煎至2面金黄即可。就这样做的糯米紫薯饼，软糯香甜，特别好吃。学会了赶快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三种，天气热了，给孩子做个红枣凉糕，营养美味又健康。30克去核红枣，加适量清水，榨成果汁，倒入锅中，放500毫升清水，10克白糖，50克白凉粉，小火煮开，倒入盒子中，放凉切成小块，清甜爽口，孩子特爱吃。第四种，为什么这么简单的芒果糯米糍在外面要卖23一个，我在家只花了5块钱就做了6个，糯叽叽还有水果的清香，非常好吃。把120克糯米粉、30克玉米淀粉、30克白砂糖、165毫升纯牛奶一起搅拌均匀，然后像这样过一道筛，盖上保鲜膜，上锅蒸30分钟。蒸好以后加入15克黄油，把它们融合均匀，然后戴上手套，像当拉面一样拉扯到有弹性，抹一些熟糯米粉防粘，把它们分成随意大小，直接上手搓圆再压扁，换一块芒果，像包包子一样包起来就可以了。想要口感丰富，再裹一层椰蓉，还可以包其他你喜欢的水果。破鸡鸡脑袋千万不要错过。第五种，万万想不到火爆甜品店的蘑菇奶冻原来只需要搅一搅就能做，真的可爱到舍不得吃。首先准备20克吉利丁片，提前5分钟放到冰水中泡软，起锅倒入300克纯牛奶，50克巧克力，加热至巧克力融化，然后放入10克泡软的吉利丁片，搅拌融化，倒入小碗放冰箱冷藏定型。拎起锅倒入300毫升纯牛奶，20克白糖，加热至糖融化，放入10克泡软的吉利丁片，搅拌融化，倒入杯子放冰箱冷藏定型。定型后，盘子铺上饼干碎，把白色奶冻倒扣出来，巧克力奶冻放入温水中浸泡几秒就能脱模了。插上1根牙签固定，再撒一层可可粉就完成了。Q 弹嫩滑，好看又好吃，你也快试做吧。第六种，谁能想到把牛奶倒进油锅里炸一炸，居然成了一家饭店的招牌菜，而且还咄咄逼点，99%的人都没见过，更没吃过。今天10秒教会你。锅里不开火，先倒入2盒快过期的牛奶，1大勺白糖，1碗80克玉米淀粉，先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再开小火慢慢熬，熬到牛奶呈浓稠酸奶状，期间需要不停的搅拌，再趁热倒入无油无水的容器中，用铲子把表面铺平整，放进冰箱冷藏2个小时定型。过年没吃完的苹果，先切丝，再切成片。有的朋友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。牛奶定型后，切成你老公嘴巴大小的块状，先裹上一层玉米淀粉，再均匀的裹上一层鸡蛋液、面。蘸过蛋液的牛奶直接丢入面包糠中，均匀的包裹上面包糠，油温7成热，下入奶块炸1分钟即可捞出控油，记得不要炸太久。一道金黄酥脆、奶香四溢的炸牛奶制作完成，一口下去外酥里嫩，家里小朋友特别喜欢。学会了你也点个赞，学着做起来吧。第七种，您可仔细看好了，只需要把山药和紫薯放锅里蒸一蒸，简单几步就能做出一道健康营养又好吃的美食，每次都得做5大份才够吃，家里老人小孩都爱吃。把蒸熟的皮味青妈倒入碗里，加入1勺白糖，用我隔壁借来的压泥器压成泥，红薯不用加糖也压成泥。模具中铺上保鲜膜，把山药放入模具中，用勺子抹平，再铺一层紫薯泥，层层叠加铺3层，最后抹平即可。
铺好后把模具倒扣过来，撕掉保鲜膜，就可以做出一个很哇塞的造型。再切成大小均匀的方块，每一块都给它四面八方的裹上椰蓉，有条件的再淋上桂花酱或者果酱即可。您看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山药紫薯糕香甜绵软，椰香浓郁，实在太美味了。这个季节正是孩子养脾胃的时候，喜欢你快收藏做起来吧。第8种，如果你有空气炸锅，软糯香甜的芋泥烤蛋奶不要错过。蒸熟的芋头和紫薯加白糖、牛奶按压成芋泥，2只鸡蛋1勺糖，100毫升牛奶充分搅匀后倒入芋泥上，炸锅150度25分钟，软糯香甜，口感绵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